你是不是有交过很多女朋友？我没有在开玩笑，我也没有在恶作剧，我喜欢。我懂凯琪，我们才是注定的。我相信最后你会到我身边。就算我知道你心里装的是我哥，我还是想告诉你，我喜欢你。差太多，不如你先离开他。今晚九点，守着阳光，守着你。